滚滚泥水毫不留情，这是上个月康瑞台风来袭，花莲玉里镇的灾情。风强雨大，留下冲刷下来泥沙，不少地区都还在重建中。开车经过苏花路廊新澳隧道，工程人员加紧脚步修复道路，因为康瑞才走不久，天兔紧紧追在后头。台湾东南部再次拉起防台警报，摊开气象署数据，120小时内暴风雨侵袭几率，恒春最高88%，兰屿少1个百分点，绿岛82，台东81，天兔几乎瞄准台湾东南部。就风雨预报的角度来看的话，比较有机会放到台风假的可能是在南花莲地区、台东地区，还有就是在屏东的恒春半岛这一带。台风影响最具时刻就在周五，台东恒春可能有局部豪雨，花莲则是大雨，北部中部山区断断续续会有雨。16号台东恒春雨势开始缓和，花莲还是继续下，北部地区迎接局部大雨。星期天，台风可能到达我们东北边的海面，而北方刚好东北季风南下了，所以到时候北部东半部地区还是都会有降雨的状况，北部东北部的雨会稍微多一些。天兔路径还很难说，风雨状况会不会影响12强赛事？棒协发声明表示，如果宣布停班课，比赛会立刻停止，也会再公布后续日期时间。不少球迷因期盼天兔台风千万别来捣乱。3新闻黄仁爱自台北花莲采访报道。